所以我们可以看到，美国完全是出自于对自身利益的定位啊。台湾随时要折就折，要拼就拼嘛。对华关系白皮书了，简单说就是中国的局势我已经不管，我就等到你这个残局打完之后，我再调整对华关系。这是美国弃台论的开始，但是人算不如天算，他所谓的东亚的岛链防线有可能被完全的崩溃。所以一向对国民政府非常不友善的杜鲁门政府，就在韩战爆发之后，就宣布第7舰队巡航范围进入台湾海峡，真的是救了当时的国民政府。不过各位好景不长，八三炮战是因为当时艾森豪政府希望台湾连金门马祖都放弃了，放弃金门马祖等于是放弃台湾。紧接着美国开始陷入东南亚战争的泥淖，台湾又变重要啦，各位，台湾又被捡回来了。1967年，国民党开始全力搞经济的同时，美国跟中国大陆关系竟然又发生改变，所以美国跟中国大陆签订《大海公报》啊，台湾退出联合国，所以台湾就是又要被放弃了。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the host. 欢迎收看今天的《后来座谈》，我是主持人历史哥李一修。我们今天要继续来聊我们的专家讲堂啊。不过我们今天要来一点历史跟现实的连结啊。最近呢有一则新闻啊，在台湾呢相当受到瞩目，就是拜登总统呢签署了2024年的国防授权法案，强化台美军事合作。这个新闻呢近几年来已经几乎成为台湾跟美国之间呢每年都必须出现的一个标题哦。可是呢，我们就想到台美军事合作的强化，似乎不是只有现在啊。尽管呢，我们在往前回推8年的时候，在马英九总统执政的时期啊，跟现在蔡英文总统执政时期有个很大不一样，因为当时实施所谓的外交休兵吧，所以两岸和谐，中美呢那时候关系也相对融洽，所以似乎呢不需要这么强调军事合作这一块。但我们也知道，近来这种山雨欲来风满楼，我们其实常常围绕这些主题啊，做了好多的探讨啊，包括被放弃啊，我们前集讲的时候也聊过。那到底所谓台美军事合作真的是场新鲜事吗？真的只有蔡英文总统做到吗？我们翻看历史发现，不要说台美军事合作啊，合作又抛弃，抛弃又合作，似乎已经成为台美军事合作的常态，也成为两岸关系甚至美中关系，或我们套句对岸学者喜欢用的大两岸关系，也就是美中关系，小两岸关系当中经常性出现的气候变化。那这当中到底发生什么事情呢？今天呢，我们打算用2期的时间来好好聊一下这个台美军事合作我们的现实与历史的连结，把大家尘封的记忆给唤醒起来，把历史重新组构起来，让我们可以了解见往知来我们都知道以史为镜，可以知兴替希望台湾可以长长久久，两岸可以常常和平中美可以和和谐谐，但我们必须先知史，对吧？那关于历史呢，让我们来欢迎王立本老师。主持人好，还有全世界的朋友们，大家好。像我们今天呢，我们来一点这个专家讲堂。平常我们都在讲历史但今天我们把历史化以为用最新的这个拜登签署的2024年国防授权法案来强化台美军事的合作。那当然它内容很多啦那首先呢他就指出2024年的国防授权法案呢延续的所谓的强劲挺台动能纳入台湾军方建立训练、指导、组织能力建构计划，以及强化台美军事网络合作等条文呢，展现美国国会支持强化台美安全高度重视，还有坚定的立场。这话呢，如果就是给今天的年轻人听听或者是对历史不熟悉的，大概会觉得好棒非常的棒，好像打了鸡血一样，对不对？对。但是以我们读历史来讲，好像有一点似曾相识那像这个国防安全学者苏子云这个苏子云是谁？其实是黄伟哲的弟弟那他本来长期亲绿你可以看到他就说强化自我防卫，除了不对称战略，强化军队管理，共同作战经验。对政治意义而言呢，是强化进一步深化台美军事的合作程度非常有意思学长，让我想到有一张图就是台美的军事合作这个最近来这张图呢，常常被我们的政府拿来宣传不过我们放眼这个台美军事合作首先先讲一下这则新闻好了。学长，你看到这则新闻，你的感想是什么？这个我们说太阳底下没有新鲜事，对不对？其实台美关系也没有什么新鲜事。如果我们对这就是1949年之后台湾跟美国之间的互动，不论是过去1979年断交之前，或1979年之后，就是美国跟中国大陆关系正常化之后，其实
围绕的基本议题都是差不多的哈。美国会根据它的国家利益跟它的整个地缘战略的考量，来思考台湾的一个定位啊，跟台湾的一个价值。简单讲就是美国要做下棋的人，那你这个棋子要有什么样的功用，或者是要发挥什么样的作用，那就是由下棋的人来决定啊。其实这种所谓的国防授权法案也好啦，军事合作计划也好啦，美台军事交流也好啦，或者是什么美台什么军事观摩啦、观摩韩光演习啦，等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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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其实在这几十年当中都已经是司空见惯的一个东西了啊。在我们这些搞历史的人来看，我们看起来就几乎没有什么感觉了哈。那对美国来讲啦，当然是因为近年来为了遏制中国，所以打台湾牌嘛。但台湾牌也不是第一次被打啦，是不是？所以我们这些搞历史的人，我们就会觉得这不过就是过去这几十年来不断重复然后一会上台一会又下台这样一个戏码的这样一个轮回而已，其实没有太多的新鲜的地方了哈，我们可以这样说。是，所以因为接下来我就说这张图常常被拿来做宣传嘛，可是我们从历史的纵轴来看呢，其实它是很常发生的。大家还记得，其实，在中华民国大陆时期的时候，这个曾经是4巨头之一啊。开罗宣言，你看蒋中正跟小罗斯福总统跟丘吉尔首相，中美英3巨头还聚会在一起哦。那我帮大家复习一下。结果马歇尔将军当时飞来中国的时候，跟老蒋有说有笑，甚至呢还这个见证一下重庆谈判蒋毛之间的谈判。可是随着大陆时期呢，连续3场重大败战嘛，这个辽沈会战平津、徐蚌那对岸叫做淮海嘛那其实整个地图就变成这个样子了但学长变成这个样子之后呢，当时的台湾危如累卵那本来所谓的军事合作在美国出台了1949年的中美关系白皮书之后，发生的剧烈的变化那这张地图似乎就变成了现在两岸对峙状况的一个源头了。这个是1949年8月，我们就知道发表了这一本所谓的对华关系白皮书了哈。简单说就是美国把这个当时1949年当时整个中国大陆的最后的一个结果跟状况，就责任是完全推给了当时的国民政府。这个对华关系白皮书里面有一句非常重要的一句核心的话，叫做近代尘埃落定。什么意思呢？就是中国的局势我已经不管，我就等到你国民党跟共产党打出一个最后的结果。注意1949年8月，当时国民政府还在中国的西南、西北跟东南沿海一带还在挣扎嘛。那美国意思说，你这个残局打完之后，我再调整对华关系当时美国天真的想法是这个样子所以简单说，当时国民党政府是可以说已经被美国实质放弃了。这是美国从战后第一次我们说弃台论的开始嘛，对不对？放弃台湾的开始但是各位，人算不如天算对不对？中华人民共和国的政权正式建立之后，很快他就面对到一个非常重大的挑战。什么呢？就是美国公布所谓的对华关系白皮书里面也讲到，美国未来在西太平洋的防卫就是以美国然后琉球就是冲绳再到菲律宾这一线作为他的防卫态势，也就是他把台湾排除出去了。请注意台湾被排除出去了，还有一个国家也被排除出去了，哪里？就韩国，南韩。所以很快的，金山大将军的这个爷爷金日成大元帅，宇宙大元帅金日成，就在1950年发动朝鲜战争，对不对？后来是抗美援朝战争，台湾就称为所谓的韩战这个美国实在是没有想到朝鲜半岛会发生这么大的作用。其实这代表什么？你知道吗？这个学历你一定的，这代表美国人不读东亚的历史。朝鲜半岛怎么可能会没事？那个朝鲜半岛一出事之后，很快南韩的部队就被击溃。我们看这个图就知道嘛，一路向南溃退，对不对？短短1-2个月而已，这件事情就让美国发现到这个问题的严重。因为当时主要提供武器装备给北韩的是苏联嘛，那就代表一件事，各位，一海之隔的日本是美国在东亚的核心利益，对不对？当时日本还是在美国的军事占领之下占领军司令是非常有名的麦克阿瑟嘛，是不是？那就代表这个韩国这一块骨牌岛的下一个可能就是日本，才让美国惊觉到一件事情，就是他所谓的东亚的岛链防线有可能被完全的崩溃。所以美国一向对国民政府非常不友善，没有一句好话的杜鲁门政府就在1950年韩战爆发之后，竟然就宣布第7舰队巡航范围进入台湾海峡。哇，这件事情是非常重要的甚至于被后来的历史学家称作叫做国民党的西安事变这件事情真的是救了当时的国民政府当时美国说法叫做确保台湾海峡中立化
什么是中立化？各位，中立化就是不准这个中国共产党、解放军进攻台湾，也同样不准国军继续在挑衅啊，继续在对中国大陆进行进犯。各位，这是 double 的哈，请注意哈，他对台湾是既保护又遏制。这是美国一贯对台的军事政策背后一个最重大的逻辑，但对台湾还有一个重大影响，就是1951年美国就在台北设立了代办处。各位，这很重要哈，就代表美国要准备要跟台湾重新建立，跟国民党政府重新建立关系。1952年就在中山北路嘛，对不对？城市之光咖啡厅那里，跟一般小朋友大家都不知道，那边以前就是美国驻华大使馆各位这个就在那边建立了这个1952年就正式建立大使馆一开始是总领事馆，但不久之后就升格为大使馆。各位，这是一个非常重大的政治宣示，就代表美国承认在台湾的蒋介石所领导的这个政府是大陆上中华民国政府的延续。这个所谓的美国对台国民政府的局势，就在短短的1年多的时间里面发生了非常大的改变紧接着，各位，1953年又有一件很重要的事情，美国的情报单位 CIA 就建立一个机构，叫做西方公司 Western 西方公司西方公司当时活动的范围其实也不只是台湾，包括日本、琉球、东南亚各地它的西方公司有2个非常重要的任务，第一个任务就是训练东亚各国的军事跟情报能力，遏制共产党。也就是说，美国把台湾纳入到它整个东亚的围堵体系里面去了，这是往后30年美国对台湾的一个基本的一个政策西方公司当时也在台湾非常活跃，除了训练台湾的军队、训练台湾的情治特工人员之外，也在金门、马祖另外还在大陈列岛以及一江山列岛等地建立江浙反共救国军跟福建反共救国军，就是训练国军对中国大陆进行渗透作战。其实这个事情1953年就进入高潮。一开始美国想法是在中国利用国民党训练跟装备国民党的人员，在中国东南沿海一带牵制抗美援朝战场上的中共解放军。到了后来，这个渗透工作相当成功所以到了后来，他又把这个范围扩大，就变成说负责探取中国大陆跟苏联军事合作的情报。蒋介石当然也乐得其中，这时候美蒋之间是互相利用的关系。蒋介石也乐得其中，因为美国建交了，美国的军机援助到了，美国的人员又进驻了，就代表国民政府在台湾的脚跟算是地稳，就暂时不会有安全上的顾虑。所以蒋介石也开始构想他日思夜想的伟大梦想，叫做反攻大陆，对不对？反攻复国作战的想法，也就在这时候又重新燃起来了不过各位，好景不长等到1953年这个抗美援朝战争，就是韩战结束之后中国大陆很快就把矛头转过来这必须要消灭在东南沿海各个岛屿上面国军的据点所以我们知道，在1954年，美国跟台湾正式签署了共同防御条约。共同防御条约签署之后，然后随即就在1955年的年初，美国驻华军事顾问团正式进驻台湾。当时在台湾的国军的陆军跟海军陆战队60个师，每一个师都有美军顾问，每一艘重要舰艇上都有美军顾问。国军一切的补给、装备、训练、情报，完全跟美国挂钩。我告诉各位一件事美国驻华军事顾问团的指挥官、中将跟驻日美军同等边阶。知道当时台湾一度在冷战当中被美国是非常看重的就主要就是利用台湾来牵制中国共产党的活动，另外就是监视中苏。因为当时中苏还在蜜月期嘛，1950年代，中苏有非常多军事跟经济上面的合作这个时候，美国的总统是艾森豪总统，我们可以说艾森豪主政时代是战后台美关系的黄金时期所以我就觉得前一阵有人说现在是台湾跟美国有史以来最好，我就在想，那艾森豪时代算不算最好？美国驻华军事顾问团一直到1979年才从台湾撤退，都往后几十年对台湾整个军事的发展跟整个防卫部署都产生非常大的影响。简单说，就是美国重新承认了在台湾的中华民国政府，再来跟台湾签订了共同防御条约。美国的训练、装备跟情报跟台湾就紧密结合在一起，台湾成为冷战围堵体系下的一员简单说就是这样。是其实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第一岛链跟第二岛链嘛，但它最大的问题就是差别在于，当年美国其实并没有想要把台湾纳入这个第一岛链对，所以刚才我们所讨论到的这个关键就是说，因为韩战的爆发，所以使得这条岛链呢，事实上这个图还不够完整在向上延伸到了这个朝鲜半岛跟日本那所以等于说从38度线从日本
这个以南呢，接上来，然后从冲绳接到台湾、菲律宾，然后一路接着巴拉望，然后到了东马，这一路往下，这顺过来。为什么呢？因为当时中国是共产，越南是共产，辽国、柬埔寨都陆陆续续所谓的是在这个红色赤化的这个路线上面嘛，而且其实整个东南亚形势也非常不稳定，因为包括像马来西亚共产党都非常非常的活跃哈，所以当然这个整个形势的变化呢，当我需要你的时候，那干嘛呢？当然要合作一下啦，哈，有没有还记得这个标志呢？学长，这个标志是中美合作啊，现在叫做台美合作。我爸小时候就穿过这种面粉袋做的衣服，中美合作，后面屁股后面有一个握手的。你看台湾的部队那时候连粮食都靠美国提供，你就可以知道合作程度到了什么样一个深切的状态，我们就知道了。那这边当然要补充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说名词定义因为我们刚才也是有一些混沌。今天因为我们基本上台湾的语境在民进党执政之后有一个很大的变化，以前讲中美合作，其实讲的是中华民国跟美国合作。讲白了这几年这个政治意识的挪移或者用语上的挪移，大家知道政府其实影响很大嘛，所以现在中基就指中华人民共和国，专指 PRC 中华人民共和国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那 ROC 呢 Republic of China 就变成台湾，中华民国台湾简称台湾所以这边的中美合作在今天的新闻语境上变成台美合作这边大家请记得这个问题。但事实上，因为我们讨论历史的我们还是要回到那个语言的一个最初的一个样态。当时的状况是这样，因为它标志写中美合作嘛，难不成你哪里可白把它涂掉吗？对啊，现在台湾的高中课本上讲叫台美共同防御条约，我还跟小朋友讲，这世界上没有这个条约。是啊，这个是真的啊，我没有乱说，这英文、中文都没有这个条约啊，对不对？当时就叫中美共同防御条约，这非常清楚的。我特别去导新台湾和平基金会的这张图，为什么？因为大家也知道新台湾和平基金会是偏向绿营的那这他自己这边写，1954年12月2号，美国与中华民国签署中美共同防御条约。必须说啦，这个时候严重干扰到我们做历史探讨的时候语境的使用那原则上我们会尽量的就是说让你前后文你听得懂那有的时候会用比较口语化的方式让大家来了解。这边还是要跟大家做个补充。对，跟各位讲一下，这个画面上那一位先右边那位先生就是当时外交部长叶公超，左边是当时美国的这个国务卿右派反共大将杜勒斯，他们两个人在台北签约之后这个握手的照片，你看多开心对，非常开心这个上面的注解其实写得非常正确防堵共产势力的最后一块拼图嘛。那为什么会这样呢？因为刚才其实学长已经解释得很清楚了，我们从第一岛链的逻辑看就看得到了，中间那一块就是台湾，把它撞上去之后就正式锁定住了那另外呢，有一个倒是要来跟学长请教，我们说这个美军顾问团那还有一个是美军协防台湾司令部，这个是跟美军顾问团的差别在哪里？我跟你讲，这是一个单位两个招牌。那个美军顾问团是代表说当时台湾跟美国的军事合作机构，那你刚才的协防台湾司令部是美国驻台湾的军事机构，但是其实是一套人马。另外再补充一下，这个时候还有一个东西也出现，叫黑蝙蝠，就是美国提供装备，台湾提供飞行员到中国大陆去进行各种的空中的拍摄，还有这个电子信号的这个征收的活动所以我们就可以看得出来一件事，就是说当时美国基本上就是说把台湾变成整个东亚防卫重要的一个衔接点，是东南亚跟东北亚的衔接点。其实这边有衍生一个概念从历史来聊，你就会发现什么概念。今天我们有一股声音说厌倦了所谓的统独之争那我就问统独之争的其来由志是在哪里？其实就这张图嘛。请问这张图离台湾远去了吗？完全没有。所以其实所谓厌倦统独之争是情绪上的厌倦。但从国际地缘政治，从整个中国的内战脉络，再加上中美关系来看，从来没有远去，它时刻存在。尤其在台湾今天，因为过去7、8年的这个执政之下呢，事实上意识形态的挪移吧，它更加的抗中保台。那事实上，抗中保台里面背后就是要作为民主的桥头堡嘛，这也是当今政府非常强调的。所以大家可以了解历史怎么用，就这样用，你就会知道。任何说统独是假议题通通都是对历史的无知与傲慢。但无知等于自大，自大就是傲慢，就是夜郎自大的一个概念那当然，这事情还没结束嘛。紧接着呢，因为老共其实基本上已经缓过劲来了嘛，这个已经打完了。那学长接下来爆发了一场非常非常这个非常重要的战争。对，
简单说哈，1950年代2场非常重要的战争，这2场战争都决定了后来两岸的军事对峙的这样一个格局。首先第一场就是我们画面上看到1955年1月18号到19号的这一场叫一江山战役哈。这个是非常惨烈的一场战，也是中国共产党中华人民共和国建立之后所打的第一场2栖登陆作战。当时他针对的就是在舟山群岛南部的这个一个小岛一江山岛针对一江山岛上面所驻防的几百名国军发动的一次攻击。这次攻击最后是在1天到1天半左右的作战时间里面就把整个岛屿占领了。这场战役当然是代表当时国民政府在浙江沿海的岛屿地区一次非常重大的挫败，因为一江山就是西方公司跟当时国民党的江浙反攻救国军所合作向中国大陆渗透的一个很重要的基地。我告诉你，一江山小小一个岛，有水上飞机码头，有弹药库，甚至还曾经一度有简单的雷达站，已经到这种地步了。所以中共必须要把它铲除，一定要铲除在军事上果然也顺利的将这个岛上的国军消灭。铲除了之后，紧接着当时美国的这个艾森豪政府就力劝蒋介石，就说浙江离台湾的距离太远所以补给不方便，所以他就建议把整个浙江地区所有的岛屿都放弃。我告诉各位，蒋介石在日记里面讲，他非常不愿意放弃一江山跟一江山旁边更大的一个岛叫大陈岛。为什么？各位知道吗？因为一江山跟大陈离他的老家奉化很近，所以他非常痛苦美国当时就命令蒋介石放弃大陈。历史上的金刚计划这个是非常庞大的一次美国出动了4艘航空母舰，100多艘的各型军舰将整个岛上45000名军人跟老百姓全部撤出。今天很多大陈人在台湾都很活跃比如说罗志祥先生，比如说梁文杰先生，对不对？都是大陈后代嘛不过我们今天看到中国大陆的文件，这个中国大陆他们也知道美国的底线在哪，就是美国必要的时候会帮助国民党政府运补跟撤退，但是不会直接跟中国共产党的军交战。蒋介石当时本来是指望你第七舰队有这么强大的海上力量，你帮我保住一江山跟大陈，可是美国拒绝了。这也代表一件事，中美共同防御条约对台湾来讲是一种保护除非是中国共产党用非常庞大的军事力量进犯台湾的本岛，否则的话，美国军队是不会跟中国大陆直接交战的。另外一个就是中共在浙江这边获得胜利之后，1958年发生一个更大的规模，历史上叫做金门炮战、八山炮战。小小一个金门岛在48小时之内落弹476000发，平均每平方公尺5发炮弹。这件事情，中共的决策高层是认为说测试美国的底线嘛。当然还有一部分原因是因为当时艾森豪政府希望台湾连金门、马祖都放弃了，当时蒋介石政府并不愿意了果然这一次还是让中共测出了美国的底线，就是美国的军舰也只到金门的外围，并没有进入到金门的本岛。在当时中国大陆炮击金门的同时，有8名美军阵亡，其中包括1名美军现役中校你就可以知道当时这个炮击是完全出乎美国意料之外的有美军在台湾的在中华民国政府所控制的土地上阵亡就是从金门炮战开始的那金门炮战无论如何，两岸当然都各说各话了台湾认为是一场胜利，因为起码金门保住了那中国大陆方面认为说，那我们在政治上也测出了这个美国的底线，粉碎了美国企图制造实质台独嘛。后来毛泽东他自己有讲，把金门跟马祖留在国民党手上也好，这样的话他就不是只有台湾省，他还有福建省，对不对？他就不能搞台独这个今天还有一个网络的段子嘛，就说毛泽东跟蒋介石是有默契的共同来促成反台独。对，这个说法是稍微夸张了一点了。不过蒋介石是不愿意台独，这是很清楚。蒋介石也知道美国在盘算些什么啦。我们知道紧接着1950年代晚期的时候，有2件重要的事情又影响到当时美国对台湾的军事上面的一个态度。第一件事情就是中国大陆大跃进失败，或发生了历史上所谓的3年大饥荒嘛对中国大陆来讲是一个非常重大的一个打击紧接着中国大陆的政治也发生一些动荡。另外一方面就是美国开始陷入东南亚战争的泥淖当时艾森豪总统下台之后，美国有一位非常年轻的民主党总统，大家所知道的甘乃迪，大陆叫肯尼迪嘛担任当时的美国总统。我告诉你，当时肯尼迪跟尼克森在辩论的时候，台湾非常紧张。你可以知道当时台美关系看起来这么好，其实台湾对当时的美国政坛是完全不信任的
紧张什么？各位知道吗？肯尼迪当时在跟尼克森辩论的政见之一叫做放弃金门马祖啊。当时尼克森是力主保住金门马祖，当时全美国人都知道金门马祖，因为在美国总统辩论的时候，金门马祖这2个岛竟然成为美国总统辩论重要的一个议题哈。不过这个世事变化太快，对不对？肯尼迪上台之后。因为越战开打了，因为美国在1961年就直接涉入越战，台湾的军事地位又重要。各位，其实放弃金门马祖一定程度上也就等于是放弃台湾的前奏。后来因为发生了越战，我们知道东南亚的中南半岛的战争就是打得非常的惨烈，对不对？对，打到热火朝天啊，台湾又变重要了，各位，台湾又被捡回来了。对不起，我忍不住要笑。台湾又被 Q 登来啊，因为台湾有机场、有港口、有农业生产嘛，也有一定程度的军火生产能力，所以美国又发现，台湾可以作为越战的外围的一个补给基地啊。所以你看很多台湾的老的电影，就讲1960年代大量的美军在台湾街上闲逛嘛，就是以这个时代为背景啊。因为越战这一位曾经对台湾并不那么友善的肯尼迪总统，反而对台湾相当的支持。所以我告诉各位，50年代的中期，在1979年断交之前，对台湾军售的高峰期，因为有大量的装备进入到台湾，包括我们所熟知，后来我们大家都知道 F-104战斗机这个在台湾一直服役到90年代晚期，当时是很神奇的装备因为它可以飞到音速的2倍是一款非常，当然这个飞机有人说它很危险，要技术高超的飞行员才能操作另外，这个杨志浩驱逐舰也在60年代的时候逐渐来到台湾，就是帮助台湾又建立了强大的海空军因为台湾也派军事顾问到那个越南去，其实就是帮助南越作战。简单讲就是这样。所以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当冷战激荡的时候台湾的价值又回来。所以各位请注意一件事，台湾的价值就是看美国它在地缘战略上面的一个需要嘛。当时那个蒋介石总统在1960年代的时候还想着要反攻大陆国光计划也到达最高潮不过这个时候在越战逐渐走向高峰的时候，有2件事情让蒋介石总统慢慢意识到反攻大陆是非常的困难的这个在晚近研究国光计划里面，其实所有的档案还有那个蒋先生的日记都开放了，都非常清楚1964年中国大陆原子弹试爆成功，这件事情是震撼全世界。我告诉你，后来解密的档案，当时苏联赫鲁晓夫甚至于还跟美国总统联络，跟那个詹森联络，我们一起对中国大陆作战，把他的核武给毁掉因为赫鲁晓夫跟美国都知道，这一个当时已经有9亿人口的大国，竟然有了核弹。那这件事情对美国跟苏联都是一个刺激，对蒋介石更是一个刺激。我们看蒋介石在日记里面受到非常大的刺激，中国大陆竟然原子弹爆炸，我跟你讲，这件事情就让整个东亚的战略局势发生一个非常大的改变。这也宣告一件事，台湾的反攻大陆计划就已经不太可能实现了1965年发生了历史上的86海战就是当时中华民国的那个海军有2艘军舰这个试图对大陆进行渗透，就没有想到被中国人民解放军的那个快艇群包围2艘军舰都被击沉，还有1位少将阵亡了86海战之后我告诉你，蒋介石本来是每个礼拜都会到国光计划室去逛一逛去巡视一样，讲讲话。这个根据他身边的人的回忆，在86海战之后，蒋介石就再也不去国光计划室办公室了，因为他知道反攻大陆，原子弹试爆成功了，对，你海军又靠近不了他大陆的海岸，你就表示反攻无望了台湾的整个局面发生很大的改变。我们知道1967年加工出口区，对不对？就等于台湾要搞经济了。1968年9年国民教育，其实就宣告国民党开始全力建设台湾，然后蒋经国接行政院院长，对就整个台湾的局面跟政策就发生很大的改变，也就是在台湾开始这个全力搞经济的同时，美国跟中国大陆关系竟然又发生改变了所以美国在1968年底，当时的国务卿就是我们之前介绍过的这 Henry Kissinger， 对不对？跟这个 Nixon 就开始讲，我们一定要用一套新的一个外交的一个角度去重新改变整个东亚大陆的一个地缘战略就是所谓的在美国叫联中制书嘛，对不对？这个被研究国际外交人认为是20世纪最大的外交魔术，对不对？那对台湾来讲就是很悲惨的事情，因为70年代，因为美国对台湾的改变一方面他跟中国大陆
之间的官方接触越来越多，二方面就是美国逐渐的降阶，就是把他在台湾的军事顾问团的边阶跟重要性不断降阶。最明显就是1969年之后，就从中将降为少将，对，1971年降为准将，然后1977年就降为上校。降为准将，你还可以说是个地区指挥官；降为上校，讲白了就只是一个办事处、军事联络处。所以美国跟中国大陆签订上海公报之后台湾退出联合国之后，这个中国大陆跟美国的元首互访嘛，之后呢，尼克森啊、福特啦就往中国大陆去访问，然后这个邓小平也访问美国所以70年代台湾又开始面对一个很大的问题，就台湾是不是又要被放弃了？各位有发现这是一个起伏？有没有发现？对这时候美国好像又要放弃了。当美国他认为他整个地缘战略的形势发生改变的时候，或者他有别的外交考量的时候，台湾的价值就下降了所以就回到刚刚一开始学弟那张照片，那个国旗的照片有什么了不起？所以我们看着就没什么感觉，对不对？对，随时会走没有任何意义的你看台湾等于是过去从西方公司时代到后来的越战时期，其实台湾跟美国曾经有非常紧密的军事合作嘛。你看当美国的在整个东亚的战略布局，尤其东南亚的战争陷入泥沼之后，他就会抽身，他就不会把台湾的利益再纳入到他本身的利益的一部分来考量了。就终于在1979年中国大陆跟美国就正式建交这对台湾来讲当然也是致命一击了非常大的一击，当时在台湾造成非常重大的震撼，人心惶惶当时当时蒋经国总统就提出一个口号嘛，庄敬自强，处变不惊，对不对这个在台湾有些老一点的墙壁上来看到当时我们这个社会这个民情汹汹你可以看到1979年1月1号的时候，中美断交。我们上一次在专家讲其实有聊到这一段嘛，那卡特无耻。对不对？那么 Red China is ruled by the murdering thugs 所以我们可以看到美国这个长期的政策，它完全是出自于对自身利益的定位对，台湾在这整个里面，几乎你会觉得怎么会这么被动？比如说最有名的一张图嘛，时代杂志这张图嘛，它就可以说 China a whole new game， 一个全新的游戏开始了，对，全新的局面。Player 是 China and America，就是中国跟美国是玩家，而你那个原本的中国 Republic China，抱歉马上弃如敝屣。所以为什么特别挑这张图？你看台湾跟中美之间，台湾就像断裂一样，随时要折就折嘛，要拼就拼嘛。像1979年的时候，建交公报的同时美国做了一件很多的事情建交公报这件事情，当然是我们刚刚前面讲，就是震撼台湾，对不对？但同一个时间这个美国当时也告诉邓小平，他会跟台湾保持商务跟民间上面的往来这就在签订建交公报的同时，美国国会当时参议院也通过所谓的台湾关系法我们要注意一件事，台湾关系法今天被台湾的历任的领导人，不论是国民党也好，或者是民党也好，常常挂在嘴巴上讲，对不对？那我们有两件事要注意。首先第一点，台湾关系法是美国的国内法，台湾关系法里面规范美国跟台湾之间有经济学术、文化、体育的交流，甚至台湾关系法甚至规定到细到什么程度，细到连美国政府要发奖学金给台湾学生这一点都规定了，已经到这种地步了但是这是一部美国的国内法，也就是说台湾退出联合国之后，再次国际位阶的降阶台湾就等于是成为美国的保护地就美国的法律来说，请注意一件事台湾关系法是美国的国内法，全世界没有第二个国家承认台湾关系法，所以台湾关系法只对美国有效，对其他任何国家无效这第一个我们要注意。第二个是什么？台湾关系法其实讲了很多什么经济啦、文化啦等等这些交流，其实都不是重点重点是台湾关系法有一条叫做 provide defense weapon， 美国提供防御性武器给台湾。其实现在的台美关系很重要的一个核心就是军售关系如果撇除掉军售关系的话，台湾跟美国之间就已经没有什么太重大的一个实质关系了不过各位有一点我们要知道，这个台湾关系法签订之后，这个1979年到1994年左右这个差不多15年时间，也是台湾在战后历史上经济成长最快的时候。我们知道1980年台湾完成10大建设对。然后整个台湾经济开始飞快起飞。1980年同一年，台湾建立新竹科学园区另外台湾的这个
台湾的不但经济持续发展，产业还不断的升级哈。所以台湾关系法这个就是跟台湾断交，台湾关系法签订之后，当时我可以告诉你，当时全世界的舆论，包括连日本的读卖新闻都有专栏在讲什么呢？就是美国即将放弃台湾。当时所有全世界都认为美国就不要台湾了，因为当时美国答应中国大陆的建交的3个条件嘛。首先第一个跟台湾断交、废约、撤军。断交就要从台北撤销大使馆。废约就是中美共同防御条约要废除啊，另外就是我们刚才讲撤军，就是在台湾所有美国军人要撤退，所以当时全世界都认为说美国应该要放弃台湾了啊。那80年代的时候，当台湾最危险的时候，那是为什么美国没有放弃台湾呢？除了我们刚刚讲这个台湾关系法的原因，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因，我个人认为就是台湾的经济快速发展，让美国觉得台湾这块地还是有价值的，对不对啊？就是放弃太危险。我可以跟你讲，台湾当时经济发展到什么程度？1987年的时候，台湾的国民所得是韩国的2倍，当时台湾是4小龙之首，所以台湾的局势在80年代又重新稳住，真的是多亏了当时的领导阶层他们的努力，还有所有台湾人民的努力啊，也让美国重新再看到台湾的价值啊。另外还有就是1980年，美国的政局又发生改变了啊，就是当时卡特下台了哈，美国的选举让共和党重新上台，那这美台关系又开始进入到一个新的一点，它跟台湾的军事合作又换了一个新的方式啊。是哦，那我想这个因为整个故事是非常长的那这边呢先来做几个讨论。首先，为什么会有这个台湾关系法呢？因为大家有没有发现有一个东西，就不是说台美军事同盟吗？不是台美军事共同条约，其实应该叫中美共同防御条约啊。需要是不是补充一下？不是都签好的条约，怎么突然说不要就不要？怎么突然换了一个台湾关系法？我们也没跟他签啊，但是你美国总统自己签署的法案。对啊，是。其实中美共同防御条约是美国单方面宣布废约的，这个是没有错。学弟讲的没有错，是美国因为美国否定了台湾的国际人格嘛，就是你已经不是主权国家了。是我跟你讲，中美共同防御条约，今天所有所谓的这么多年来，所谓的美国对台湾什么国防倡议啦、国防安全、国防授权等等。完全在位阶上没有办法跟当年中美共同防御条约比，因为中美共同防御，你看防御条约的内容是2个平等的主权国家的共同军事合作协定。当时美国跟很多他的盟邦都签有防御条约啊，最有名的美日安保条约、美韩共同防御条约当时有美越共同防御条约，越南那这个欧洲的北约我们就更不用说了因为当时还有美澳纽公约在南太平洋。跟他的大家都想要组一个 ABCD 包围网，对，差不多就这个意思就围堵在中国大陆、在亚洲大陆上的共产党势力嘛。对，另外就是支持美国在东南亚进行所谓的反攻战争嘛。简单讲就是这样。那对当时的国民政府也是想要2面用力嘛，一方面是利用美国的力量来壮大保护自己，二方面也是这个因为美国在中国大陆、在亚洲大陆上有军事活动，他想要找有没有机会反攻大陆。当时的蒋介石是这样认为，蒋介石一直很相信一件事：第3次世界大战迟早要爆发。因为你打韩战、打越战都有可能从区域战争扩大到全面战争。他认为只要世界大战爆发，就是他反攻大陆的时机到。这个他在内部的讲话还有他日记里面就不断在讲到这件事情当然，最后的局势并没有像他想到这样。不过，我们还是不要否定这段时间美国跟台湾的军事合作。我们还是要讲点正面的，就这段时间的确是保障了台湾的安全，的确提供了台湾非常多的武器装备，也的的确确让台湾曾经建立了相当可观的军事力量。我告诉各位，1960年代的时候，台湾陆海空三军加起来68万，居世界第6位。当时金门驻军12万5千，马祖驻军6万。这个无论如何啦，这是台湾所走过的一段路但是其中的经验跟教训值得我们去思考就是美国对台湾有他的一些构想，但是有的时候想放弃也是随时有可能放弃的对，这也是就像刚刚学弟说，这台湾是处在一个很被动、极度被动这样一个状况。我想最后我们做一个总结啦我要跟大家来报告，就是说中美共同防御条约里面那个中就是中华民国嘛。台湾关系法，中华民国被拿掉了，所以其实从历史的脉络来看之后我们会把1979年之后817公报对，就这么选，就那个817那个数字台湾人比较陌生的这个公报它在历史上是极有意义我们再把它继续续的讨论完。但这边我可以先做个小结啦，就是说台
台湾在国际地位、国际法人的位置哦，始终靠一个东西在卡位，叫中华民国。对，只要每你的主体名称改成台湾的时候，你就是降阶。这就是这一段历史所告诉我们的一个。台湾不具备国际人格，就台湾这2个字不具备国际人格。对，非常清楚。对，但是这种东西大家也知道哈，就是因为在今天嘛哈，就是相对是不这么政治正确嘛，所以变成说你讲这个的时候，很多人就会在一边就想很多，就想到别的地方去。但我必须说，这就是历史教训。那你想哦，终究是美国技高一筹，还是老蒋旗开得胜？对吧？这里面有太多的权谋在其中了，对嘛？那最后看起来是美国人获胜了嘛？所以在整个大的地缘之下，作为其中被摆布的角色的时候，如果你只是背着摆布、跟着摆布走的时候，那你终究就只有被摆布，而且你是这样，这个旦夕不保。好，你这早上晚上你永远不知道。你看。中美看似坚若磐石，可是，在那段日子里面，根本时时刻刻风雨飘摇。我们可以去想一件事：如果80年代台湾的经济没有发展成功，你觉得台湾的结果会怎么样？所以今天讲弃台论很清楚嘛。所以今天讲弃台论是以美论的人根本搞不清楚历史怎么发展的嘛？弃台论是今天才有的吗？以美论是今天才有的吗？不。打从美国用这样的态度在对应台湾关系的时候，他从来就一定必然制造这样的问题嘛？对，必然会走到这样啦，因为他的整个逻辑是这样嘛，所以必然会走到这样。我最后用一个事情做一个结论啊，就是说前阵子刚好有这个外国的媒体其实就德国媒体来采访我了哈，就德国之声嘛。那他们里面，他们就一直很好奇说，为什么我们要去讨论当时被他们认为是假新闻呢？这个美国的一个评论员叫 Garland Nixon 说的弃台论。他说：“你们为什么要讨论一个 fake news？” 我刚才说，我们讨论这个 fake news， 不，我们不是不在意他是不是 fake news。他如果是 fake news， 这个人以后没有公信力，他在台湾的讨论度就会下降很多。就像你看，今天没有人在讨论 Garland Nixon 的说法，那他依然活着嘛，他还是在评论。可是他当时为什么丢出那个新闻，原本是假新闻，而在台湾形成了一个新闻事件？因为在台湾人的内心底的最深处就一件事情嘛，被抛弃的恐惧始终犹在嘛。所以我们做了这个中华民国到台湾哈，或者说我们有人说啊，你就会叫中华民国台湾、中华民国在台湾都没关系。以中华民国加台湾这个主体来讲，在历史上被放弃了3次嘛。对。那所以才会产生今天这个过程。所以我们今天看到一个台美军事友好的一个新闻的时候，其实给我的感觉是更加恐惧的，因为美军事友好的表面，越加友好表面就是放弃的开始啊。这个明天就可以说不算啊。对，美国说不算就不算了，台湾能怎样？所以这不就叫降龙有悔吗？对啊，没错啊，是吧？是所以这个就是我们今天关于这个说台美军事同盟啊，那这个结盟与被抛弃的历史啊。你看这说结盟，说抛弃就抛弃。当然，我们后面还有更加精彩的一个这个，把1979年之后的故事继续告诉大家了哈。好，那我们今天呢我们这个后来专家讲就聊到这里。最后还是要请大家记得帮我们按赞、订阅、分享、打开小铃铛。还有呢，最重要是加入我们的会员，让我们可以做得更好。也欢迎大家可以超级留言、超级感谢，或者线下的赞助绿界、微信、支付宝、PayPal 或者是邮局让我们有更多粮草可以继续做下去哦。那我们今天感谢王立本老师。好，谢谢学弟，谢谢各位朋友。好，那我们有关1979年之后台美军事结盟跟抛弃的故事又如何发展呢？那就让我们呢这个期待下一期呢，我们继续来聊啊。那我们就下一讲再相见了，拜拜。拜拜。